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 VPN 这个工具啊，叫做 Brook。Brook 呢，它官方自己的定义呢是一个跨平台的，然后呢也是这个 VPN 代理软件。它的目的呢就是使这个代理啊尽量的简单，尽量的傻瓜化，而且呢不易被防火墙给检测到。这个呢就是它的开发的一个目的吧，应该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还是需要做一些准备工作啊。那首先呢，一个就是你要有自己的 VPS。那我这边呢是以白马宫的 VPS 为例啊，其他的 VPS 其实操作都是一样的，没有问题。除了服务端这边呢，我们还需要客户端进行配置。客户端的话，我们后面再去讲。首先呢，我们还是需要在 VPS 上进行操作，还是使用逗逼哥的一键安装这个脚本，我们直接 copy 过来，来到这个 VPS， 直接复制过来，回车。它那个脚本呢，其实跟之前介绍的 SSR 非常的相似啊，比如说它的步骤也好，这个设计的风格也好，都是一脉相承的。我们还是按照这个来，主要还是安装跟卸载。我们就先输入一，这个是安装。这个端口的话，那就自己随便使用啊。那默认的话是2333，那我们直接随便写个吧。6万，只要你在理论上，只要你在1-6535之内都是可以的。但是不太建议用1024之前的这个端口啊。1024之前呢，这些端口呢主要是系统用来做一个系统使用，所以不太建议用这个，很容易跟系统服务进行冲突啊。回车。接下来是密码。密码的话你就自己设定了。我就12345。然后选择 Brook 的协议，这个呢我们也是默认，就是它的新版协议，输入一，回车。接下来呢，它是问你要安装什么样的版本啊？这个我们一般就是安装最新版本就可以了。为什么它会更新呢？就是因为之前可能会有 bug 才会更新嘛，所以呢，我们直接回车就可以了。这个非常的快速啊，那直接安装成功了。安装成功了，我们大概要记一下这些东西啊，就是一个是 IP 地址，这个是你 VPS 的 IP 地址啊，然后端口呢是刚才设置的，密码，然后跟协议，这几个就可以了。那服务端到此为止呢，就已经安装配置完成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需要去下载它的一个 Windows 的客户端，这边呢还是用这个官方的客户端，就是 TXT Thinking 这个哥们写的这个客户端。这个客户端呢，跟大家解释一下啊，就是我们默认去下载它这个软件的话，基本上是去下载它最新版本。但是这个我不太建议大家去下最新的版本啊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就是它的最新版本，大家可以到这个或者直接到它的工程项目里面去。然后呢，有一个 releases， 这个就是发布版本，直接点这个进去。那默认呢，它这个的就是最新版本，可以看到这个有个标签的，就是 V2020-0101， 应该是2020年1月份的2号这个版本。这个版本里面有一个 MSI， 就其实它是推荐你用这个工具哈，但是呢，我去装这个工具的时候，发现它还会去修改这个注册表，所以呢，我就不太建议大家去用这种方式啊。当然，我并不是说不相信它这个项目哈，因为就涉及到这个注册表修改的话呢，对于系统来讲就是有一个隐含的一个危险吧，所以呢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去下之前的版本，找到这个 text。找到有一个这个2018-1212，零零
就19年的2月5号这个版本好像也是，所以呢好像也是吧，大家可以去看的，因为后续版本它可能把这个名字给改掉了。我当然测试的时候用的是这个哈，就是我博客使用的这个版本呢也是这个版本。我在博客里面呢也把这个版本的链接，直接这个链接 EXE 的链接也写出来了，大家如果去这个 copy 的话，就直接 copy 这个就下载就可以了。它这里面呢有一个直接是 EXE 的，而且这个是相当于说是绿色版的，就不需要安装了，直接打开就是它的可执行文件。那我这边呢桌面已经下载好了，直接打开了允许访问。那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得清楚啊，就是右下角这个地方有一个钥匙一样的图标，那我们需要对它进行一个初始化的配置。我们点右击点中这个图标，然后有个 setting 就是设置，这个就是它的设置界面。类型的话它支持两种类型，一种是默认的 block， 另外一种就是 SS。 那我们这边呢就不用 SS 了。服务器这时候呢需要把之前的这个信息给它 copy 过来。服务器，大家注意看到没有，它这边没有端口啊，没有端口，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直接挑个冒号跟上后面的端口。这个冒号要特别注意啊，这个冒号呢是你这个英文状态下的冒号，大家如果是中文的话，看冒号就这么大啊，所以你要看它间隔是很小的，这个是有英文状态下的冒号。然后跟上端口号，前面是 IP， 后面是端口，密码12345，直接保存啊，就 OK 了。然后呢再次来到鼠标右击啊，都是鼠标右击，这边有个 start， 就是开始这个服务啊，我们直接 start。 那这样呢这个客户端就已经配置好了，客户端其实蛮简单的啊。那呢这个地方呢我还是推荐大家结合这个代理的这个插件来使用啊。我们直接用这个 proxy 访问一下 Google 啊，这时候已经可以访问了啊。我这边应该还开了这个，我把这个关掉嘛，开了这个 Witchery 啊，把这个 Witchery 给关掉啊，刚才可能有点误导啊。我们直接访问一下 YouTube 啊，也是可以的啊。看一下这下边应该是这个已经关掉了，启用已经关掉了。那现在它默认跑的就是这个布洛克。速度这边的话我就不测了啊，反正配置过程呢就这样。然后呢我这个博文上面有比较详细的一个图文的教程啊，大家如果看视频如果哪个地方不是很清楚的话，可以在我的博客里面去用看文字版的跟这个图文版啊。那好吧，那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啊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